上山啦！今天来爬的是海拔6000多米的老君山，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大概是3500米。我太喜欢这个地方了，你们看这个树上这么多树须，地上各种苔类植物、藓类植物特别的多，以我们平时去爬的那种原始森林，它是截然不同的。如果说是5、6月的话，这地面上可能会偏绿色，现在已经泛黄了。这些树感觉都是上百年以上的，几百年的老树。像这样的树还很多，这都快有人这么长了，直壤如脊，哇，太漂亮了！这个应该是猴头杜鹃，已经长花苞了，但是冬天太冷的话，它是绽放不了的。开完春以后，冬天太冷了，很多这种比较小的植物它已经枯死掉了，这些小东西不带镜头拍不出来。我们在这片草地上发现很多的山锦龙胆，这是一种专门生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这种龙胆科的植物，小颗小颗的，那个叶特别细。这花还没开，开的话有点像喇叭。这一颗好看哦，出太阳的话，我觉得1、2天它就开了。在这种极冷的天气上，在这么高的海拔上，哇，寒风凛凛中，这2颗更加惊艳。它这个花朵的颜色泾渭分明，这么高的海拔，但呈现出来的景色跟西藏是截然不同的。我就喜欢这种树又多，草也很多，然后还有层次分明的地方。嘿，冷风吹一吹，春天就来了。哇，风好大呀！不过风雪压我2、3年，我笑风轻雪如棉。我到这里已经开始下雪了，但是太小了，相机拍不出来，几乎看不见。看对面山上已经有雪了，到这里雪已经很大了，看不出来是吧？可能因为背景太白了。这个是羊的牙齿吧？山爬着爬着就累了，就窜来窜去。这个冷杉的果实非常好看，就像一个元宝塔一样，好看吗？这就是冷杉的松塔。哎呀，它这个果实在树上是真好看，圆嘟嘟的。你看它的种子要掉完了，采了5个。感觉7、8月份的时候，这里会长像童话那里面的那种菌子，应该特别好看。哇，翻过山又是另外一番风景，对面还有一些岩石峭壁啊，上面还有人在放牦牛。下雪啦！这里是云南，跑不动了，这上面无人机掉树上来，拿着这个树叶。拿到了，还红顺风。你看山上已经有一点雪了。5、6月份的时候，旁边这些杜鹃全部一起开花，然后漫山遍野都是，就基本上目之所及看到的都是。滑雪了，滑雪了！哎呦哎呦哎！啊，这手一拿出来就感觉不是自己的了。嘿，下山，下山的风景会更美。